哎，对，掉了，对，这样就等于失误，但是没关系。哎，对，大爷，你怎么还有一块？刚才也是错误示范啊。旁边是接力员啊。你看，美女就是不同。给他加油！找他，吃他！哎，使劲儿啊！两个人已经打起来了，这也是不对的。对，这是错误示范，用手肯定是错的。你再这么吹，杯子都吹倒了。好，两个，好，来，下一关。速度最快，不，我觉得海涛，你真的是一家之主吗？我怎么看都没看出来。你在家静受气吧，啊？好，最后的机会。咬他！来，最后一关。人体沙狐球，海涛给他介绍点经验。这是那个冲嘛，反正冲不过瑞哥会推你的。对。哎，怎么这么点力气啊？啊！我们现在看到整个的屋子都在晃动，在这个屋子当中究竟发生了什么呢？他们到底谢谢，我想救你来了，我进去晚了一步。哎呀，那都是海涛坑啊！海涛，你为什么不陪我们吴昕一块进去？你不是跟着在一块跑吗？我进去我去晚了，我去的时候看大家已经动手了，然后我就拿着，我别错过呀！我是你，快点动手！对，那我给你个机会，你赶紧跟我道歉，你给我快点，跪下，快点！好了，我是最爱你的了。当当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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你这么大年纪了，今天又是第一个出发的，紧张吗？不紧张，我要拿大奖。你要拿大奖？我觉得应该是姜还是老的辣。李瑞随时保护你啊！来，预备，开始。好，小心，加速！哎，对，好，非常好，好，坚持，掌声鼓励一下，加油！哇，速度很快啊！现在。